单相电机电容器启动电容和运转电容的认识。我们可以从这个标识上区分 CD60 容量大的为这个启动电容， CBB60 容量小的这个为运转电容。这个的话还有2点和大家说一下，启动电容和这个离心开关它是相串联的，启动电机正常运转以后，离心开关已经分离，就不工作了。所以这个我们更换容量可以出入不到都可以代换。如果是遇到这个启动没有劲，或者是启动不起来，我们更换启动电容。还有这个是50微法，这一颗是运转电容。如果是运转电容损坏，这种情况绝大多数这个电机的这个线包已经烧坏，因为这个运转电容它都是工作在电路中，这种情况也是启动以后没有力，或者是一会儿电机就发烫，所以可以从这2方面去区分这个电机的大致故障。